花少期正在热播当中，这一季嘉宾们整体氛围不错，尤其是有那英这位大姐领头，根本没有产生矛盾的机会。节目组就算是想要搞事情，恐怕都没有可以入手的地方，只好通过一些切片视频，在预告里表现出剑拔弩张的氛围。结果一看正片，却发现压根没有这回事儿，连龚俊都可以提前预判节目组的手段，而这一幕也让人更直观感受到花少团有多么生动有趣了。不过，既然是一个团队，每个人的性格与习惯都不一样，生活在一起就难免出现不和谐的地方。这种情况算不上冲突与矛盾的程度，只不过会让观众们的观感有点不舒服。这不，随着节目更新到第3期，就有一个嘉宾的行为引起争议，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儿？01陈数被指太自私，行动见真实性格。其实陈数在节目前2期的表现并没有引起观众不满，他还是一个比较会说漂亮话的人，恰到好处的去关心弟弟妹妹，性格不算太合群，好在也没有过于别扭。但我想这种情况主要还是因为有那英这个大姐大在。如果团队中的姐姐只有陈数，可能以她的身体素质早就要开始作妖了。不少观众都无法理解她既然身体这么差，为什么非要来参加旅行综艺呢？别说是节目组邀请的，以陈数的咖位，不想来就完全可以不用来。能够选择参加节目，那就别在大家高兴的时候拖后腿。尽管他没有表现出特别矫情的作态，但弟弟妹妹们也不好意思不管他，还是会适当迁就他的节奏，影响了原本的心情。扫兴就是旅行的大忌，而且最新一期加更中，陈数的真面目藏不住了。他与那英提前来到餐厅，坐在位置上就开始自顾自地吃饭，旁边的弟弟妹妹饭菜上盘旋着苍蝇。那英没吃2口饭就起身帮忙驱赶，可陈数就像是没看到一样，一动也不动，一边吃一边玩手机。洁癖精致的他，这个时候倒是不管弟弟妹妹了，果然是以自我为中心。而且一个人下意识的反应最能暴露出性格。比如陈数要跟那英同吃一袋榨菜，可前者却没有任何起身的意思，就这么坐在原位，等待后者上前给自己分榨菜。说明现实生活中，陈数应该就是被人伺候惯了，缺乏主动帮忙的意识。他偶尔也会去帮助人，只不过是因为有摄像机在，需要在镜头前表现出人情世故。一旦自己处于放松的场景中，陈数就没有那么热心肠了。后面其他人也来到餐厅，他还是忙着打电话，也不知道究竟是多么重要的事情需要处理。反观那英，在身体已经有些不适反应的前提下，还愿意忙前忙后招呼妹妹们吃饭。事实证明，有时候会说漂亮话的人，不一定就是真的热情，而不会说漂亮话的人，或许才是喜欢主动付出的那个人。不要看一个人说了什么，要看他平时都做了什么。陈数就是那种明明有5分难受，也要表现出8分难受的人。在生病的情况下，他会将自己摆在一个必须接受照顾的身份上，不管别人的感受，也得将空调直接关上，让那英热的只好去其他房间蹭空调。我们都知道冷的人可以多穿衣服，多盖被子，可热的人是真没招啊。还有看日出之前，那英的肚子又疼了起来，她想着去提醒别人自己是病号。因为细心的龚俊看到了，他才说自己又开始间歇性的难受，但表示自己没有大碍，生怕影响弟弟妹妹们看日出的心情。而旁边的陈数，明明没有人 cue 他，他却主动说自己嗓子都肿了，愣是将其他人关心那英的目光转移到自己身上。好家伙，他不是说自己平时不爱麻烦别人，可以自己照顾自己吗？怎么这回又开始刷存在感啊？对比陈数的种种言行，观众这才意识到那英这样的人在现实中有多么难得。02高能量大姐，平等关心每一个人。看完花少期，我就知道为什么那英可以长红这么多年，因为人品才是决定明星走得多远的关键所在。在发现陈数生病后，那英主动给其他人发信息，
恨不得让全世界的人都来照顾对方，自己也在旁边全程陪着，一度焦虑到爬墙了，看得人忍俊不禁。可轮到自己生病，为了不让弟弟妹妹担心，身为团队主心骨的他还在不停安慰其他人，装出一副若无其事的样子。我们都明白急性肠胃炎有多么难受，这可比普通发烧感冒要痛苦多了。那英就那么忍着，第二天也不扫兴，早早就起来看日出，始终保持能量满满的状态。他让观众想笑的同时，又忍不住眼眶发热，因为只要有心，都可以感受到那英无形中散发出的温暖。这不是因为有摄像头在，如果只是为了拍综艺，那他只关心同行的嘉宾就够了，没有必要连工作人员和摄影师都照顾到。而那英在拍摄节目的时候，不会有艺人和工作人员的区分，他平等地对待身边的每个人，这一点也是让我觉得最难得的优点。以那英这个身份和咖位，能保持一视同仁，从来不摆架子，真的可以体现出格局所在。而且他对待陈数也很用心，看似大大咧咧，心思非常细腻，可惜他付出的真心被辜负了。当那英因为肠胃炎需要到车上缓一缓，弟弟妹妹们都先后走上前关心他，唯独陈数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，迟迟没有露面。等到他过来的时候，那英和其他人都要离开了，所以满打满算，陈数也没有说几句表现出体贴关心的话。还记得当初自己生病的时候，那英是如何跑前跑后去照顾他的吗？果然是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。这一次观众们对陈数的情商可谓是大跌眼镜，但对那英的性格又有了一个新的认知。看来不是谁都适合参加真人秀，没有好的性格，在这种镜头面前确实装不了太久，演着演着可能就忘记凹人设了。还得是像那英这样的真性情，才应该多多参加综艺节目，观众也愿意看他的 cut。 这一次那英选择参加花少期，真是最正确的决定。03结语，本季花少期的内容太丰富，以至于明明只更新了3期正片，观众却仿佛看了很久。嘉宾们互相磨合的不错，唯独陈数好像始终融入不到团队当中。明明李沁、马思纯也是 I 人，但跟陈数这种感觉还是不同，其实就是有架子和没架子的区别。陈数表面上是温柔和善的性格，可他对每个人的态度都有点疏离，无形中也会表现出高高在上的感觉，或许不是故意的，但这种刻在骨子里的傲慢却隐藏不住。相比之下，那英就接地气多了，她可以对待每个人都保持同样的视角。看似性格不好惹，其实脾气是团队中最好的，有这个大姐镇场子，弟弟妹妹们想必也非常安心。还好有她在，能够跟陈数形成互补的性格，平衡了团队的氛围，否则还不知道是什么样的情景呢。眼下节目还在持续更新，希望接下来的相处中，陈数能够尽快放下身段，用真心对待团队的每个成员，不要辜负了大家的关心。那么你觉得在这一季的节目中，陈数和那英哪个姐姐最圈粉呢？